嘉义县一竹乡有一家彩券行在除夕夜呢开出了两张大乐透的头奖，问题是有一张是民众作废的彩券，引发了讨论。因为当天呢这个彩券作废之后呢，另外一张头彩的彩券才两分钟又卖出了，大家在想这会不会太巧合，也太不寻常了。目前监委也决定要自动调查，深入了解台彩的回收作业程序。卖出的时间，这边是作废的时间，都列在这上面。老板拿出作废的彩券，上头卖出与作废时间标记得一清二楚。位于嘉义市义竹乡的这一间彩券行，在九号除夕夜开出两张大乐透头彩，监察委员要介入调查。什么时间？他就会列出来，那一张就完全作废，就没有办法更改。我们想要拿起来也没有用的。老板不满，认为当天彩券作废，台彩人员亲自登门回收，一切符合程序。不过由于当天彩券作废后，另一张头彩只隔了两分钟又卖出，让乡民质疑是台彩作假，或是老板自己卖的彩券。本乡的人讲，我迄张阮丢去啦，讲阮两阿母丢去啦。因为是认为讲哦，作废彩券还可以还脸呐、啊。你说可能吗？对啊，你一定不能不可能还脸嘛。同一间彩券行同一期开出两张头彩，几率低于五百亿分之一。原本是开心的喜事，却因为其中一张彩券作废，太过巧合，引发质疑，让监委决定深入调查台彩作废彩券回收作业是否完善。中联新闻侯巩、吕芳嘉义报道。